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道泰国美食，泰式菠萝炒饭。这个菜比较适合中国人和外国人的口味，一般游客来泰国都很喜欢吃，而且所需食材也特别简单，大家在家里随时都可以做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 วันนี้เราจะมาทำข้าวผัดสับปะรดกันนะคะ今天我们需要用到新鲜菠萝半个，胡萝卜、洋葱、小番茄、香葱、腰果、鸡胸肉，所需要的调料有黄咖喱粉、糖、生抽、蚝油，都是些家庭日常食材和调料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制作吧。首先把菠萝从中间切成两半。哎呀，这个菠萝坏了，我们重新换一个吧。 One hour later， 看看这个菠萝怎么样呢？这个可以哦，我们把菠萝切开，将其中一半的菠萝肉取出来。取菠萝肉有点费劲，大家最好用水果刀取，先划成三条，然后一条一条的取，这样会容易很多。把取出来的菠萝肉切成小块备用。鸡胸肉切片或者鸡丁都行。把准备好的胡萝卜去皮，切三到五片。然后再切丁。把香葱切成小段。小番茄切成小块，切四分之一洋葱，然后再切成丁。所有食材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可以开火了。先倒入适量食用油，等油温上来，再把鸡胸肉倒进去翻炒至鸡胸肉变色。把洋葱、胡萝卜丁放入锅中翻炒。再加入米饭翻炒，再放入一小勺酱油和蚝油，两小勺白糖，放入准备好的菠萝丁，半汤匙黄咖喱粉，翻炒均匀。已经出来了，最后放入小番茄、腰果、葱花，翻炒均匀，这样就可以关火了。一份香喷喷的泰式菠萝炒饭就出锅了。
我们把它倒入准备好的菠萝壳里，就可以上菜喽。喜欢请订阅、点赞和关注。